最近，皮特和克瑞斯迷上了一部新电视剧，讲述了2名骑警在比基尼海滩上惩奸除恶，保证女孩子们的比基尼自由的故事。父子俩一看到骑警得胜后，就被比基尼女孩们簇拥着，得到许多飞吻和拥抱，就默契的一拍大腿，擦掉鼻血。这神剧他们追定了。路易斯气势汹汹的跑来，将成绩单拍在了克瑞斯的脸上，责备他一天到晚只知道看电视，别人数着成绩单排名就能知道他们学校有多少人了。路易斯立下严令，在克瑞斯考及格之前，不准他再看电视。皮特对儿子的遭遇深感同情，只有男人才能明白男人的心，没有比基尼的日子是灰暗的。他想劝路易斯收回成命。路易斯这会儿正跟饺子为了洗澡的事斗智斗勇，他安排老公去辅导儿子做功课，还说他妈妈要来家里住一周，一周后克瑞斯就可以看电视了。一周唰的一下就过去了，克瑞斯迫不及待地回到电视前，却发现沙滩奇景这档节目被取消了，换上了2位熟悉的新闻主持人。克瑞斯很失望，皮特很愤怒，父子俩一拍即合，决定拯救这部神剧。他们驱车杀进电视台，往电视台台长的办公室一坐。皮特扬言，若是不恢复沙滩奇景，他就绝食抗议，或者吃了台长的订书机。台长用关爱智障的眼神望向他，摆了个请的手势。最终，皮特和儿子败下阵来，灰溜溜的打道回府了。回家途中，皮特看到了一则新闻，说一名癌症晚期的男孩梦想在死前能够上橄榄球场。随后，他在梦想基金会的帮助下实现了这个愿望。皮特灵机一动，当即打电话给梦想基金会，说他的大儿子已经快嗝屁了，临终愿望是恢复沙滩奇景。克瑞斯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病危了。不久，父子俩在梦想基金会的总部得到通知，他们的临终愿望居然被拒绝了。经理表示，他们每天都要收到上百个临终愿望，但只会选择最有才艺或话题度的孩子，这样才能增加节目收视率。皮特一听就明白了，合着得病也要卷是吧？他瞎掰说克瑞斯得了肿瘤、梅毒、炎症，症状是身上会不停的长乳头，这些乳头还能吃，味道就像小饼干一样。经理直接被忽悠瘸了，还以为这是一种罕见的病例，当即打电话给公司总裁。总裁这时正在开节目策划会，恰好在开发新创意上陷入了瓶颈，立即同意了克瑞斯的临终愿望。事情谈妥后，经理礼貌性的说，很抱歉在这种情况下见面。皮特呵呵一笑，说他还有2个孩子，等新站被换了，他还会再来的。克瑞斯靠着节目组开的病危证明，在学校里骗老师，老师一瞧这孩子病成这样还来上学，感动的连作业都给他免了。皮特在家里自鸣得意，肆意嘲笑被他骗得大哭的梅根。他忽然发现门外聚集了一大帮人，又是白蜡烛，又是唱哀悼歌，梦想基金会还带着节目组来采访。皮特心说完了，闯大祸了。他想糊弄过去，经理却不肯罢休，说基金会忙了大半天，现在皮特必须把克瑞斯的尸体交出来，否则就送他去吃牢饭。路易斯得知皮特为了一部电视剧竟然把儿子给说死了，大骂他是个禽兽。小布连忙纠正他的措辞，这样说是对禽兽的侮辱。在这骑虎难下的时候，皮特拎出他的傻大儿，说自己妙手回春将他治好了，人们立马信以为真。经理一瞧，这个大反转来得好，收视率肯定会暴涨，也就放过皮特，满意而回了。第2天，皮特一看报纸，发现他被包装成了神医，街坊邻居们将他捧上了天，患病的穷人们接二连三的来求医。皮特高兴坏了，谁能料到一个小谎言会变成大谎言，最后让他享受到万人拥戴呢？享受起了被人伺候的老爷生活，喝了有人端茶，饿了有人敬膳，连走路都不需要自己出力。路易斯强烈谴责了丈夫的行为，可她实在管不住皮特。那些狂热的追随者甚至开始给皮特塑像立碑了，他们的崇拜让皮特越来越自我膨胀，他认为自己就是新时代的上帝了。路易斯警告他，装逼是要挨雷劈的。不出他的预料，很快家里就出现了各种离奇的怪事儿，灯泡全部爆炸，小布身上长满了挑蚤，克瑞斯浑身冒出了毒疮，饺子的洗澡水忽然变成了血。大家一致认为这是上帝发怒了，降下了神罚。皮特还在嘴硬，想用科学解释这一切，最后他身上冒出了一群毒蟾蜍。皮特冲出家门，看着外面末日般的景象，吓得大喊自己知道错了。闪电劈倒了皮特的雕像，正好砸在了克瑞斯身上。克瑞斯2眼一翻白，就快见到上帝了。诀别之时，他只有一句遗言：天堂里有沙滩奇景吗？皮特告诉儿子，天堂的沙滩奇景既没有重播也没有广告，而且永远不会完结。克瑞斯听得满心欢喜，说自己看到隧道尽头的白光了。皮特终于绝望了，他跪在地上祈求上帝开恩。上帝一瞧，吓够了，一按按钮就让皮特家恢复了正常。这天一大早，路易斯就开始在街边宣传木牌，新一届校委会选举快到了，他打算参加竞选，为教育事业出一份力。皮特对此不以为然，说大清早的有这闲工夫，还不如多暖暖被窝。不久，皮爸和陆妈被学校一个电话请进了校长办公室，原来是克瑞斯偷窥女澡堂。皮特认为青春期的男孩干这种事很正常，谁年轻的时候不干点荒唐事儿，无伤大雅嘛。离开校长办公室后，皮特忽然撞见了小时候他最喜欢的老师，冲这发型就叫他爱因斯坦吧。
一番寒暄后，皮特发现老师没以前有精神了。爱因斯坦说家里人逼他吃药，吃了药他就年轻不起来了。皮特一把夺过药瓶甩飞，鼓励老师勇敢做自己。回家后，皮特翻出了一整箱的色情杂志，他教育儿子说偷窥虽然刺激，但是会被打，还是多看看纸片人儿最安全。克瑞斯感动得差点流泪，大喊理解万岁。他随手一翻，发现里面还有老妈的艳照，皮特吓得一把夺过去。平时他欣赏这些杂志时，都会用路易斯的艳照当书签。皮特到客厅看电视时，得知没吃药的爱因斯坦在学校里发癫了，带着学生们胡作非为，最后被学校开除了。皮特恳求路易斯当选校委会后重新聘用老恩师，路易斯当场拒绝。为了挽救老师的饭碗，皮特也决定参加校委会选举，走上了妻子的对立面。面对皮特的挑衅，路易斯非常不屑一顾，丈夫什么德行他最清楚，让他参与教育事业简直就是鬼扯。路麻红和琵琶蓝插遍了街头巷尾，双方都在争抢公众的聚焦度，整天出席各种各样的活动。为了拉选票，家庭和工作都被抛之脑后。这段时间里，饺子少了路妈的照顾，他居然有一种若有所思的感觉。他嘴上说着要干掉妈咪，心里却唱着你快回来，又爱又恨，搞得自己很纠结。而另一边，克瑞斯在学校成为了大红人，这都多亏了皮特给他的色情杂志。那些荷尔蒙躁动的男孩们立刻将克瑞斯捧成了老大。竞选辩论即将召开，街道上却是万里江山一片红。朋友们都觉得皮特获胜的希望很渺茫，皮特丝毫不慌，他一向都没有来的自信，也不知道该说他是乐观还是盲目自大。竞选辩论相当激烈，皮特和路易斯向选民们大开空头支票，最后戳对方的短，互相拆台。结果争着火气就上来了，礼貌用语很快就被祖安化代替。最终路易斯凭借着相对靠谱的发言获得了最终胜利。当众羞辱丈夫后，路易斯也有些内疚，他想着竞选战争已经结束了，他们应该能冰释前嫌。不料皮特忽然亮出了一招杀手锏，他向媒体曝光了路易斯的艳照。这张艳照颠覆了路易斯营造的教育家形象，公众点评这张照片有点淫有点荡，还有着朦胧。愤怒的选民们纷纷支持皮特，皮特在妻子面前嘚瑟的没边了。路易斯指责他只为了输赢，根本不关心孩子们的教育。皮特说咱们骑驴看唱板，走着瞧。不久后，媒体回访，在皮特的治理下学校的现状，发现教室变成了脱衣舞酒吧，学生们再也没有迟到早退现象，图书馆也挤满了人。记者惊讶于学生们居然如此热爱读书，结果发现他们都在看色情杂志，还查出货源就是皮特，这可是一桩特大丑闻。皮特眼看就要身败名裂，他急忙请教处理丑闻的专家，专家指出了一计，那就是将脏水泼到路易斯身上。皮特躲回家后，被路易斯辜负了他的信任，这让他的良心有点作痛。专家给他安排了新闻发布会，连泼脏水的稿子都准备好了。就在皮特即将念出妻子的名字时，他的良心痛到看每个人都像失望的妻子。最终他承认了自己的过错，宣布妻子是他这一生最重要的人。路易斯一听这话感动坏了，要从皮特嘴里听到这番话，那可真是铁树开花。夫妻俩重归于好，模仿总统和第一夫人登上飞机。最后皮特的老恩师重回了学校，面对他的却是好学生留下的机械战警，问他敢不敢动。老恩师吓得腿软，忙说不敢动，不敢动。